猫耳朵每个人都爱吃，其实你们吃的都不对。看完这个视频，解答你们的疑惑。开锣方法老规矩，第一步抖一抖，顺时针拧一拧。先看螺钉，很多人把它当黄照了，上面这层黄色的部位才是黄，也就是生殖腺。发黑的部位是肝脏，黄和肝脏是可以吃的。这个白色的部位是胃囊，里面有未消化完的食物，不能吃。这个三角形的小肉肉就是心脏，大寒之物，不能吃。这个部位不是黄，是大腰子，也就是肾脏，排毒用的，不能吃。猫眼螺并没有苦胆和拉线，小裙子剪开一看，这个部位就是它的卵巢，如果是公的就是储油罐，精华所在，嘎嘎响。下面一声一声的是它的鳃，明显比海螺的厚。这个小虫虫一样的东西叫嗅碱器，是用来探测海水的盐度和海水温度用的。这两样东西都会含有很多的泥沙，不能吃。这个小肚腩里的东西一定要抠出来，不是脑啊，这个叫消化腺，里面还有一条肠线，含嘌呤，非常的腥，不能吃。老郭一直用心的教大家，能否给个赞鼓励一下？感谢您了。重点来了，看这里，唾液腺，大家记住了，诱食性的螺类都会有唾液腺，而且会含有四甲胺的成分，有麻痹神经的毒素，吃多了会上头。这里面还藏有一个小嘴儿，有谁是第一次见到猫耳螺小嘴儿的？打卡，我看看有多少人。区分公母就看螺定了，红色的是母螺，黄色的是公螺。看这只母螺已经有大米了。现在问题来了，猫眼螺的沙很难去除，有很多都在体内，而且总是被粘液所粘连。老郭教你一招，老好用了。先将猫眼螺焯熟取肉，放入一个大碗中，加入一勺食用小苏打，一大勺白醋，神奇的变化发生了，冒泡了。这个化学反应会将螺表面的粘液溶解，脏东西和泥沙就会很容易的脱落。小伙伴们，这是什么原理？谁知道？泡两分钟，加水，用手抓过几下，最后用清水再冲洗一遍，增光发亮。那么如何才能做出口感软糯的螺肉呢？像这种大螺，你就是煮20分钟，你也咬不动。猫眼螺的腐竹不是肌肉组织，而是海绵体的结构，由无数个很有韧性的管筋膜组成，水煮一收缩，密度加大，所以咬不动。我建议大家用高压锅上气儿计时压15分钟，你就吃吧，香糯软烂。这期就到这里，关注老郭，下期更精彩。